到静冈站了。静冈站真的是第一次来，从东京过来还挺近的，坐新干线大概1个小时20分钟吧。整个站厅已经算是很大了，有各种餐饮的设施。一般很多日本的车站它都会直通一个商场。静冈站这边呢是叫パルシェ。静冈也真的是算是数一数二的大城市了。然后这边大家看得见吗？静冈市是樱桃小丸子的家乡，所以他们也会有樱桃小丸子相关的宣传。静冈市位于日本本州中部的静冈县，是静冈县的首府。静冈市坐落在太平洋沿岸，东临富士市，西接滨松市，南滨骏河湾，北部则延伸至富士山南麓。地理位置优越，既有壮丽的山脉，又有美丽的海岸线。然后静冈市跟德川家康也是渊源非常深啊，他晚年是在静冈市居住的，以前的叫郡府。静冈市历史悠久，早在战国时代，这里是骏河国的重要据点。德川家康曾在此建立郡府城，并在晚年定居于此，使静冈成为江户幕府时期的重要政治中心。如今，静冈市是一个融合现代和传统的城市，人口约为70万，是全日本20个政令指定都市之一。这里经济以制造业、农业和观光业为主，特别是茶叶生产闻名全国，被誉为日本绿茶之乡，当然也是我们熟悉的樱桃小丸子的故乡。来旅游的人还挺多的，今天要先去一个叫日本平的地方，它可以坐缆车上山，然后去俯瞰静冈市的景色，也可以看到富士山的。不过今天看起来樱花已经开得不错了。现在前2天天气比较暖和，所以最近一下子樱花都开了。静冈也是海港城市，这个地方真的算是静冈市比较有名的一个景点了，所以人相当多。现在才10点多，就已经这么多车了，还有很多旅游大巴也都来了，这排队的人真的相当多。发现好像多了很多欧美的旅游团。meters long, and this gondola, which holds up to 47 passengers, will traverse it in row. We will soon be passing a gondola headed towards Nihon Dairo. It has a blue hollyhock crest on it. 它这个缆车呢，其实感觉是从一个山头去了另外一个山头，不是爬山，也不是下山。然后这边呢是九能山的东照宫，也就是祭祀德川家康的地方。神茶，本山神茶。这边写了九能山的历史，自古以来就是要害之地啊。然后以前是建过一些寺庙，最主要的就是后来进入郡府的武田信玄，然后在这儿建了九能山城。当然最后德川家康死去的时候，他自己的遗言是把自己葬在九能山，所以后来就在九能山修建了九能山的东照宫。门前的这株樱花感觉已经是开过了，都开始冒绿芽了，开得比较早。东照宫它需要单独再买一个门票的，是500块。
德川家康是日本历史上的著名人物，依靠其卓越的军事和政治才能，成功统一了日本，更建立了长达265年的江户幕府。晚年在如今静冈市所在地的郡府度过，于1616年去世。临终前，德川家康嘱托家臣将自己的遗骸埋葬于九能山。2代将军德川秀忠下令在九能山建造供奉德川家康的神社，这也便是九能山东照宫的起源。果然也是金光闪闪的，很像是日光东照宫那边，特别金光闪闪。这属于德川家康比较喜欢的风格。负责建设的中井正清带来团队，在1年7个月内完成了神社殿堂的建造。当时集结了顶尖的建筑技术与艺术的全现造风格，也成为了以日光东照宫为代表的日本全国各地东照宫建筑的范本。整个建筑采用了大量的彩绘和装饰，外观极其华丽。此外，中井正清在其一生中还主持了名古屋城、仁和寺和京都2条城等至今保存的重要建筑，而九能山东照宫更被视为其晚年的杰作，于2010年被日本政府指定为国宝建筑。这个地方就是到德川家康的墓了，在最高处的这个地方。这边还写了东照宫的遗训：人生如负重前行，不要着急，慢慢来。终于从缆车那边上来了，今天人真的是太多了，所以来回坐缆车就等了很长的时间。这边的花儿真的是开的正是时候啊！然后这个展望台呢，其实就是日本平梦展望台，梦之展望台。我觉得它这个中文名字翻译的真的挺奇怪的，什么叫梦阳台啊？中文简体、中文繁体都叫梦阳台，就是梦之展望台啊，或者梦想展望台，不是都挺好的？真是翻译的挺奇怪的。然后最主要的是它是隈研吾设计的，所以其实还挺漂亮的，八角形的展望台。哇，这边的这个角度就比较漂亮了，可以看到整个金刚市区的。其实从这个角度来看，静冈算是真的挺繁华的一个城市了，毕竟人口数量也不少，交通也比较方便。其实红白相间的那个塔的地方就是金刚站了，所以金刚站周边还是有几幢高楼的。最旁边的那个应该是叫魁塔，然后再稍微远处一点的地方，比较高的地方是静冈县厅，那边据说还是有一个展望台，免费的展望台，可以俯瞰市区的景色。这个咖啡厅的地方，其实它主要是喝茶喝咖啡的，吃的东西比较少，但是刚好这个时间是午餐，然后它只有这个叫茶泡饭，它有2种，一种呢是三文鱼，然后我点的是这个鳗鱼的，1600块茶泡饭，配一点小菜，刚好坐在这儿，这个外面的景色真的非常漂亮，很舒服。
中国人感觉就是吃米饭的时候，如果是配汤的话，或者把米饭泡在汤里面，会觉得消化不良的，对消化不好的。日本真的会专门吃这种茶泡饭，把这个饭放到茶里面。然后它这个饭呢，其实比较特别，不是一般的那种白米饭，是加了抹茶粉的，所以看起来是绿色的。从来没吃过这种茶叶的腌菜，稍微有一点涩味，有点苦味，它加了点酱油。又回到静冈站这边了，然后这就是刚刚看到的地下通道的地方。然后这个通道它连接了静冈站和新静冈站，那边是静冈铁道，所以整个人就会比较多一些。这条街还挺漂亮的，然后两边挂了很多的灯笼，粉红色的。真的是繁华的大城市，街上这么多人，挺难得的。除了东京以外，每次去日本其他的城市，就觉得街上空空荡荡的。终于算是到了一个大城市。这边就是到新静冈站的站前了，然后据说这里是金刚市的涩谷地区，很多年轻人会到的。不过确实挺繁华的，相当繁华。然后这边直接通过去，前面就是新金刚站了。怎么感觉新金刚站的人流比金刚站还要再多一些？可能还是利用当地铁道人会更多一些，可能很多人住在金刚铁道的沿线。果然人都集中在车站前面那一块儿，因为那边商业区。店啊什么都比较多，这边就稍微的安静一些。然后今天订的酒店就在这附近，比较便宜的一家。今天订的就是这家 Business Hotel， 比较简陋的一家商务旅馆。左边这儿还有一个中国城中国食材的店，这大楼看起来挺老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叫什么爽快堂按摩店。右边的应该就是之前的郡府城的城迹，然后外面还有护城河。这边的樱花都已经开得不错了。哦，感觉这株樱花真的颜色非常的别致，特别粉嫩的。很多樱花要不就是白，要不就是红，这个真的是介于之间的这种粉白色。哇，这边就到郡府城的地方了。这个城怎么是粉色的？应该也不是打的灯啊，但是它本来就是粉色的，真的是跟旁边的樱花树相映成趣。前面这栋高楼应该就是静冈县的县厅，就是之前在山上远远看去的那栋高楼，然后它顶上有一个观景台的，好去看一下。县厅当然已经关门了，但是它展望台还是开着的，21楼，到6点钟结束。大家来的话要早点，来的稍微有点晚了，但是刚好也没人。不过今天天气不太好，所以看不到富士山。这样看，整个静冈市还真的是挺繁华的，错落有致的高楼。因为也真的算是政令指定都市了，而且有70万人口呢，所以城市体量应该也是放在这儿的。这个公寓感觉特别棒，就周边比周边的高很多。这个高层公寓，塔楼公寓，感觉我一直在感叹，静冈是个大城市，真的是大城市。它这个展望台是360度的。然后我现在已经转了一圈了，每
个角度基本上望过去都是大都市的样子，特别多的楼宇，感觉老宋可能去小地方去的太多了，偏僻的小镇去的太多了，有时候看到大城市除了东京以外觉得不太适应。觉得日本很多这种市政府啊、县政府把这个展望啊开放给市民，然后还是免费的，我觉得其实挺不错的。在东京都的话，也有它那个东京都的都厅也是可以展望的，而且也是免费的。大家有空去东京的话，可以去那边看。从县厅的展望台下来了，对面这个是市一所。刚那是县厅，就是金刚县的县厅，因为他们金刚是县厅所在地嘛，所以他们既有这个县政府，也有市政府。这个是市政府的大楼。左边这个楼倒是挺有特色的，这市一所的本馆，应该是老建筑改造的吧。旁边那个应该是新建的。然后这里还介绍了静冈的由来，以前是叫郡府或者是府中，后来废藩置县的过程当中，专门请了一个学校的教头、校长，起了一个所谓的静静的山丘，也就是静冈的这个名字。这个就是刚刚在上面看到的伊势丹，感觉很多伊势丹现在都已经倒闭了，很少看得见了。这边还有一家伊势丹，还挺繁华的，看起来很舒服，像是那种散步街一样。步行街，然后横着的这条街，竖着这条叫青叶街，横着这条街叫无福街。无福街的话，应该就是静冈市内最繁华的一条商业街了。这条街挺长的，两边有一些商店，真的是比较有人气啊！很多城市的商店街到这个时候基本上就没什么人了，这边还挺热闹的。很多店都基本上开着的。然后从大路转进来这边小路的话，主要就是饮食店的街了。相对路就窄一些，但是店的密集度会更高一些。很多的餐厅，准备去吃点东西。现在静冈这边其实有一个挺特色的东西是关东煮，这个还是挺意外的。然后查了一下，他说是从大正时代就开始流行了，那时候有些牛杂处理不了，就把它做成这种关东煮，就比较便宜，可以卖出去，然后也挺好吃的。后来慢慢就吃的人多了，店也多了，然后到昭和时代，这边也有海鲜产品什么的，也都可以把它做成这种关东煮。所以现在静冈这边还有一条关东煮店的街聚集的地方，叫青叶横町。它这一排绿色的招牌，这些都是店名。狭窄幽暗的小街两边悬挂着大红的灯笼，不长，也就大概50-60米左右。两边聚集着18家小店，全部都是售卖关东煮。作为当地特色的体验，其实是很不错的地方。不过这里老宋一定要提醒大家，日本很多这种类型的小店常会偏向做熟客的生意，就连有些日本人也会比较怕进这种店。还有就是我看到谷歌评论上很多人反馈，有几家店不接待外国客人，尤其是会拒绝不会讲日语的外国客人。老宋也实际看到有几家门口贴了相关的标识。虽然老宋觉得这是日本比较保守闭塞的一面，也是非常不友好的一面，但也不得不说，有些小型的居酒屋，尤其是年长者经营的居酒屋，因为细小的或者约定俗成的规矩比较多，跟外国人介绍沟通确实是有困难，也会难免产生冲突。另外有些店甚至只有文字的菜单，所以语言成了很大的障碍。为了避免麻烦，久而久之就会出现一些看似对游客不友好的店铺。因为这条巷子我看到好几家都有类似的评论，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不会日语，请谨慎前往和选择。今天天气刚好挺冷的，来杯啤酒，然后一碗热热的关东煮，
真的很适合。而这家店比较有名的就是这个带汤的关东煮，也就是《孤独美食家》里面介绍过的。这些小菜的话，也都是立个牌子，写着它的名字，对不懂日语的游客来说真的比较困难。而且要再跟大家说一个事儿，就是日本的这种小店啊，尤其是不管是卖关东煮的或者是居酒屋，真的一般都是先点喝的东西。你不管是啤酒也好，果汁也好，你得先点一个喝的东西，就是他们的传统。你也别觉得很奇怪，但是他们就是这样的，所以你有时候不点喝的，他们反倒会觉得很奇怪。在国内我们就是觉得我就吃东西我不喝，他们这边就不行，你就得先点喝的。我觉得这也是算是饮食文化当中的一种吧。然后还点了2个小菜，刚好眼前放着这2个小菜就点了。这是豆芽的沙拉，然后这是鸡翅。吃完饭出来，整个城市也在霓虹中开始入夜。晚归的人开始匆匆忙忙地赶电车，店铺里的食客们还在享受着自己的美食和跟朋友们轻松的交谈。街头悬挂的粉红色灯笼，查了一下，是因为为了迎接在4月份举办的大型传统静冈庆典活动静冈祭。很遗憾，这次没有赶上。看到这个小斗柴，像真狗一样，这挺可爱的。很多人说到静冈，会容易想到富士山或者是伊豆半岛，但其实静冈市这座静冈县的第2大城市，也是值得停留个1日或半日的地方。尤其是天气好的时候，建议大家可以去清水站附近的三宝松园。这里被誉为新日本3景之一，在长约7公里的海岸线上种满了54000棵松树，与远方的富士山和蔚蓝的大海构成一幅绝美的风景画卷。这里常被作为富士山与太平洋美景的拍摄背景，也是许多浮世绘名作的创作灵感。静冈市算是我意料之外的繁华大都市，融合了现代与传统的风貌，既可以逛街购物，也可以看风景品美食，也许可以作为你下一次的旅行目的地来这里看看。